风雪之中骑行黎巴嫩山，这是又刮风又下雨，雨中又夹着雪，这风吹的嗖的啊！不知道吹迷路了没有？真是冰冷刺骨，这酸爽！哎呀，这人呢？在这干啥呀？我躲雨等你啊！哦，前面不知道怎么走了是吧？前面的入口我在担心，哎，是不是走错了？那倒不至于。挺聪明的啊。那是。躲火吗？还是啥？啊？躲火吗？可以的。就是这个路有点小，要不咱往前走。那边就有一个。那边有一家，回去吗？或者到前面。走。啊。哗啦哗。我们在这躲火啊！来，进屋子里。哎呀，这地方不错啊！啊，黎巴嫩什么都不多，就是这废弃的屋子挺多的。啊！别拖！进来！我来！把毛巾拿出来。好嘞。这一天天，烂铁这个，看这雨属实有点大哦。对呀，突然就大了。看一下这个废墟之外的风景。半山腰上有好人家，也有废墟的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黎巴嫩内战造成的各种流离失所的。这墙上依然有各种枪眼啊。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这个暂时躲避的，能不能找到枪眼？咦，就是这个，直接就穿孔了。能看到那个世界吗？这黑乎乎的枪壁，这个从对面穿过来的，3连穿，1、2、3，发出一个世界。我们再来参观一下这个废弃的大楼。哇哦，看一下这个2楼啊，这也是各种枪眼，很好的狙击点啊。这也是曾经的枪林弹雨。然后这个透过这个窗户向对面狙击啊。你看一下这靠近窗户，全部是这个透过这个窗户，然后射过来，特别多的弹，这么多瓶子。曾经他们在这作战，耗的水还是蛮多的哦。这也是一个特别明显的狙击点，因为下雨天，然后这个都已经生锈了，全是这个弹药留下来的这个铁锈，跟这个美景。继续前行。这个在这个躲雨躲的冷飕飕的，还不如骑呢。风景也看了，这个废墟也参观了，还是走吧，因为再不走一会儿又要在这露营了，还不如躲在帐篷睡袋里。什么是风雨同行？这是不是最好的一个画面？最真实的画面。2、1，加油！哦，厉害！好嘞，给！来喽！笑呵呵的，这就是那个风雨同行的人呐。说说，
爬到海拔1200了。这么厉害呢？啊，然后这就是公路边上的，咦，雪山，是不是看得到雪山了哦？是不是不远处也有？看看这路边的区域，这全是烧毁、炸毁的房子啊，全被遗弃了。这一片都是穆斯林区哦。这一面也是多好一处房子，就这样因为内战，然后就被遗弃了，不得了啊！太牛了！太牛了！啊！真的是吹上秒啊！啊！这到顶了吗？还早得很呢！来，雨后天晴，准备好了吗？哇哦，太漂亮了！这午餐，然后身后就是棒棒的美景啊！咦，不够丝滑啊！对着摄影师看帽。太冷了是吗？好失败呀！算了，我们还是看美景吧。嗨 Hello. Good. Yeah, good. The view is great. We are seeing a bicycle. Bicycle. Bicycle where? By road? Yeah, seeing Lebanon. See Lebanon? Ah, See Lebanon? طيارة? Yeah, Syria. Syria? 啊，丝滑呀，丝滑的把黎巴嫩大叔都召唤过来了。来，摄影师，辛苦了。对得起这美景啊！延时开起来！不远处的雪山，欢迎来到基督小城沙法。这也是一个山城啊，怎么看过去也是很多废墟。这一路过来都是满目苍夷，跟隔壁穆斯林那个城子小镇，然后形成鲜明的对比。看到水了没？没有，还可以啊。感受一下这沙发的滋润。你瞅这干啥呀？哈哈，还有肥皂洗的脸啊！你以为走得过去吗？能受水就应变。我说他最近脸有点糙的。那可凉巴巴的。你别诱惑我了，那个不管用。你把脸洗一下，都几天了，我洗过好几回脸。哦，开始嫌弃了是吧？光滑而富有弹性，拒绝做广告。我们终于洗脸了。哦，山中的是碉堡吧？楼宇，眼前的风景，这是废弃的人家。
too sentimental, too sentimental. 这不知不觉快要到山顶了，静静的看着日落。这边是日出的方向，我明天可以来这边看日出。这边拍的岩石，然后呢，这边上有一个闲置的，好像类似于路边的茶餐厅啊，或者抽雪茄的，不是抽水烟的，然后但是空置了，闲置了。特别想在这一块地方住。然后呢，这边上有人家，看起来像旅馆，而且还停了车，蛮有开的。在这呢，就他们看得到。怎么还有一个烤箱？可惜没有煤炭啊。我们想在这一块地方和露营。下去呢也不是说不行，但是那个草，屋上那个草，如果是明天下雨的话，这收帐篷挺费劲的。然后这个地方，看风景，视野特别好。如果是人家来了，对面人家看到了，跟他们说一下，就这么有愉快的决定了。住进风景里，今天晚上在黎巴嫩的高山上，又要成一个家了，远方的家。来，小茶喝起来。今夜住进风景里，中东小瑞士啊，万家灯火，满满当当，6颗鸡蛋，主要是摄影师太辛苦了啊！看这个风里来雨里去的，漫山遍野的推着车，哎呀，今天晚上把这个6颗鸡蛋全赶上，改善一下生活是吧？对，改善一下。明天还有肉啊！好，就是明天是最后一点肉了，实的鸡蛋。面对着万家灯火，寒气之中，煎这么多鸡蛋，开饭，一大锅，一大盘。今天晚上6颗鸡蛋，1颗洋葱，肉干跟超级辣椒，多吃点辣啊！菜不够，辣椒来凑。这是奖励我今天爬到这山上了不？啊，对，明天可以轻轻松松到山顶。好哎，我们这个海拔1350到海拔1560，所以应该就很快了。好，哎，今天咱俩海拔上升了多少？今天海拔上升不多啊，也就是上升了300。上升300可以了，雨下的多大呀？好香哦！咋没菜呢？感觉别人要虐你似的。来，我吃完了。这罪名我可担不起呀。好，来，干饭。风雨之后奔赴山海，开到这个万家灯火之上。多吃啊！前几天一直吃肉了，好几天没吃你炒的鸡蛋了。那听你这话，肉吃腻了是吧？没有。有条件多吃肉，啥都可以省，肉不能省。这到底是冷呢还是不冷呢？咋的了？寒风之中吃热的晚餐是吧？黎
巴嫩的山到底有多蓝？哎呦，这么快就卷在睡袋里了。躺在帐篷，卷着睡袋，可以看到万家灯火，可以看到黎巴嫩山。你不就不能这么坐在我旁边看吗？我可以趴着看，躺着看，为什么要坐着看？是的，我这脚是不是冷飕飕的？我也要钻进去了。不要给我急。咋的？让我跪等在外面跪抽一晚是吧？抽一晚你都没带过来。我给你捡点黎巴嫩山的石头。哎，不对啊，我跪搓衣板干嘛呀？我又没做错啥。哎，自己给自己挖坑。做没做错，你说的不算啊，这广大朋友们说的算。我错哪了？还没跪明白。咋的？这是？吃饱饭有半个小时了，我可以躺下了不？你这不是躺吗？不是躺，这才是。这隔半天你这猪八戒一样，他妈跪了半天啊！你才是猪八戒。我是猪神仙，不是猪八戒。睡吧。哎，舍不得睡了。太早了吗？我要一睡看不到这些灯。没事，这个拍着呢。老朱又在那开始炫富了。啊？你说啥？别给我整一天真的呢！这明明这哪是炫富呢？你看起来这吧，哇，这2万是吧？数字老大了。这加起来好像是不到$2吧？你他妈这5张，这10万，这$1，然后这5张，这加起来没了吧？好像就是1.6、1.7、1.6。在黎巴嫩这点钱就是毛雨，我还像爱财如命似的从兜里揣出来，湿了，今天淋了一天。摇头啊，这个半山腰全是有钱人家，万家灯火，就这一片全是富人区，真的，因为可以面朝大海，然后公路上来这一片全是穷苦人家，因为没风景看不到海，他们也不屑于把房子建到那。但富人区那边路真的是错综复杂的，易守难攻啊！这军队也开不过去，但这主干道就不一样，所以说发生动乱这些全部都在主干道。以前的内战，这么大金额的钱，像毛雨似的，啥也不是。$2能买到啥？在黎巴嫩，看最小金额的钱是多少？1000。1000。对。最大金额。然后最大金额是50万还是多少？你手里的呢？这是2万。2万。就是我日常的这种口袋里10万的，我口袋都没有。他是炫富。来送给你，来送给大家。炫富啊！来，随便送。哎呦，这个被窝暖的呀！远方的家，有人暖被窝。哎呀，太舒服。然后，吹去上小的了。然后等他过来，我的暖。现在他的热量，现在暂时被我吸走了。等他一回来，我这被子又凉了。一会儿看一下，我已经刷完了。这是刷个牙，战战兢兢的，还光着脚丫子。我也不知道，看这个帐篷摇欲坠的，呼啦呼啦的。我得是不是去搬一下石头？
压一下这个帐篷，谁能想到呢？突然之间，刮起大风，下起雨，我的天！摇摇欲坠的远方的家呀！担心声音是味道，这是大石头啊！刺激不？大伙儿看一下这帐篷，刺激不？玩啥呀？睡啥呀？妖怪，来，装进睡袋，听这狂风大作，伴我们入眠。妖怪来了！嗯，关灯。妖怪抓走了。睡觉，晚安。早安。这帐篷摇摇欲坠了一个晚上，然后今天好像又要来暴风雨了，云飘的老快了，云层就像在人间，这湿成这样，这是电的，这是干啥呀？这可怜巴巴的，这到底是冷呢还是干嘛呀？睡袋跟我说，让我多陪他一会儿。来，舍不得这暖度是吧？做早餐啦，雨中做早餐啦。小兔兔吃了吧？没看着啊。对，搭讪小妹上线，来切吧。我感觉这个油大不了多少。就是偶尔在极端环境下分享一下做饭，然后其他时间快速通过。这一切真是刚刚好啊！这帐篷打开，然后炒个菜，然后刚炒好菜，雨又要来了。来开饭，这菜量还是可以的啊，够吗？你点头就好。来饭桶，崔大饭桶，请上阵。我实在忍不住了，好看的饭桶叫吃货，不好看的才叫饭桶。是吗？嗯。哦，还有这么一说，行，嗯，我给你多存点。我是吃货，你是饭桶。对，你说的都对。嗯。好，锅里的都是我的。好的，来，你每次总让我加好多好，快，多加点。你每次都给我加好多好多。今天我还要爬一点坡呢。没事，我从以前的吃货长成了现在的饭桶，为你所赐。那怪我了，哎，来，啥呀？你那点菜够啥呀？完了！肉，不要。肉。哎，这一天天的。Your boss? Yes. Okay, we camping and we go. Okay. Yeah. 下个啦。我说我们一会儿走啊。来的晚，来的早的话还能邀请啊，还能邀请一块吃哈。嗯。趁这老板没正式来之前，再把这个帐篷给擦了。曾几何时，我用我的毛巾擦的帐篷，经过岁月的沉沦，现在成吹吹的毛巾擦帐篷了。有意见吗？传递一种传承，我不敢有意见。啊？不敢有意见，我担心明天没有饭吃。满满的威胁感啊！我为了吃晚饭容易吗我？来，洗脸。哎呦！继续演。反正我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小姐，我待会儿给你踹车下去。一天天的，抬不起来是吧？啊？那抬我的。抬不起来，我的啊，抬不起来。
离开这个山了，然后到叙利亚边境。哈哈，趁这个雨没来之前，赶紧过去了。下期见！最后这狂风之美景送给大家。 and go for a drive.